今天去吃一个很奢侈的牛肉，这个牛呢是吃澳洲甜橙长大的，然后每头牛都要吃1000斤，应该就是这个。小姐，你们家这个牛吃甜橙长大的，牛肉会有甜橙的味道吗？会有一点点。哦，那它跟其他牛肉有什么不一样的地方呢？吃的话会给它听一些音乐，然后做一些运动。你好，欢迎品尝和牛爱马仕甜橙和牛礼盒。这个就是吃甜橙长大的和牛啊！你别说，这个盒子一打开，这甜橙味还蛮重的。里面有2盒鱼子酱，它这个烤好的和牛应该就是搭配这个鱼子酱一起吃的。它这个和牛甜橙味的话，我倒是没有太吃出来，它是吃起来非常的嫩，汁水很多，到嘴巴里面就化掉那种感觉一样。吃这个礼盒的话，然后还送一张刮刮卡，阳光甜橙，我跟和牛吃一样的。这个是加了黑松露酱的和牛。他们家菜品做的确实还挺有花样的，像那个做成宝塔一样的土豆泥，然后还有各种拉丝的芝士。他们家这个店呢，就是在南京比较贵的商场里面，德基，就很适合情侣约会啊，然后闺蜜小聚一下，还不错的。